江府四姑娘，因为父亲被无辜牵连成叛党，在冀州安察使司遭受酷刑，九死一生。这是我的二姐姐江澄，只因身份是庶出，处处比不上我这个嫡女四姑娘的待遇，便时常暗中使劲攀比。前世我被吴妃推弃，最是高兴。四妹妹，四妹妹，你怎么变成如今这般样子了？你说那吴妃要是知道了，还能娶你吗？二姑娘，残花败柳之身，还妄图进我吴家之门，我呸！吴妃，你也这么看我吗？残花败柳。你受刑的时候不知道被多少男人看过，说不定都不清白了。你有什么资格嫁给我？偏是当个妾都不够格！哼！哼！那一日，吴家大张旗鼓的退婚，直接让我名声扫地，母亲从此长病不起，府中姑娘婚事皆被连累，江城宝更是对我怨恨有加，颐指气使。内宅不和，父亲心力憔悴，朝中之事无力胜任，失了圣心，我郁郁寡欢，含恨而终。将我抬出去！小姐，你如今身受重伤，应该请郎中，怎能出门啊？将我抬出去！前世此时，我父亲正在为我的事求皇上开恩，可罪魁祸首却矢口否认，神殿并未对我用私刑，除非我能当场现身。小姐，您这一路出去，不少人都会看到您的惨状，万一您的名声被毁，岂不……早在我下冤狱的时候，我的名声就已经毁了，有何苦怕再被毁一次？这一次，我要用这无用的名声，去换名正言顺的名位。圣上明鉴，娃儿莫名被下冤狱，浑身伤痕遍布，九死一生，求圣上一定要严惩按察使，还我女儿一个公道。确有此事。皇上，臣也是为了江山社稷，宁肯错杀，不可放过。但臣绝无对江大人的女儿动用私刑，她人还好好的，怎可凭空污蔑到我的头上来？按察使是如妃的父亲，若没有证据，很难定罪，只能让江彻吃下这个哑巴亏了。陛下，江大人家的四姑娘正浑身是血的躺在外头，要见圣上您呢。啊！父亲，女儿啊！我家小姐受如此刑罚，还能捡回一条命来，当真是老天开眼，知道我们有天大的冤屈啊！放肆！你敢送小姐回去养伤，怎可擅自出门？爹，我没事。是他，就是他对我用刑。混账东西！朕给你权力，不是让你滥用私刑、残害忠良之后的。皇上，即便他受了刑，也不代表是我按察使司做的呀！皇上，皇上明鉴啊！按察使司的手下，就是用这般烙印，一查便知。皇上，臣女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是按察使司滥用职权，迫害良臣，请皇上明鉴。
这般伤痕，的确是出自暗查誓死。世子都这般说了，岂能有错？暗查使滥用职权，残害忠良之后，打入大牢，秋后问斩。皇上，我冤枉呀！臣冤枉啊！皇上，皇上，臣冤枉啊！皇上。方才的烙印，只是我信口胡诌，想让皇上彻查暗查誓死。他为何要帮我？江爱卿，朕如此处罚，你可还满意？爹，皇上这是借口，给您补偿。您只要开口提要求，皇上就会答应，以昭示天下他的宽容和大度。这道恩典是我儿的性命换来的，必然也要将荣光加注在我儿身上。陛下，微臣代天子巡狩，代表的就是陛下。微臣的女儿便是陛下的女儿呢。他一个提刑暗查使，不分青红皂白，就将臣的女儿打入冤狱，百般折磨，这是在打天子的脸呐！照你这么说，都朕的女儿了，不是个公主，也得是个郡主、县主。县主就可以了，过犹不及呀，过犹不及。朕最佩服你一本正经的不要脸。来人呐，拟旨。是。如此聪明机敏，朕便赐江府江绿宝明敏县主之位。臣女谢圣上。谢圣上。哎呀，我儿，让你受苦了，我的儿啊！爹，我没事。爹求皇上为你准备了最好的御医，随后我随你一同回江府，一定把你治好。爹，你不一起回去吗？我要亲眼看到暗查使被处刑，爹一定要为你出口气。一切回去好好养伤，爹过几天就回去。多谢。小姐，小姐，方才御医才让你好生休养，你怎么起身了？切莫，你去告诉母亲，御医来时切莫让任何人知道。说是胡家知道我被封了明敏县主，不但不会退婚，还会踩着我往上爬。但这事迟早瞒不住，我得找个推手，让胡家尽快退婚。对了，小姐，二姑娘的丫鬟过来说，明日要来探望您。推手来了。你去太顺伯府一趟，将这些话传出去。江城宝，前世你对我百般刁难，这时便为我所用，就当是赎罪了。四妹妹，四妹妹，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吴家的人马上就要来退亲了。你不是一向都看不上吴家吗？对这桩婚事百般不愿吗？这回啊，你可算是称心了。你消息还真是灵通啊！哎呀，四妹妹是江府嫡女，即便是吴家退了婚，原也是不愁找不到好人家的。只可惜啊，现如今四妹妹宁死不屈的英雄事迹已经传遍了整个圣经。
这谁人不知四妹妹在提刑案查史司的牢狱中受尽折磨？哎呦，这沾了盐水的鞭子甩下来，衣衫破碎，露出雪白的肌肤，你说有没有叫那些狱卒们看直了眼睛？那他们给四妹妹上刑具的时候，有没有趁机在四妹妹胸上摸上一把？哎呀，我若是四妹妹，就随便找个池塘投进去死了算了，清清白白投胎去，是吧？不好了，不好了！退亲的人上江府来了。可是那吴家的人来跟四妹妹退亲了。不，是泰顺伯府来人，索要八公子的庚帖。哎呀，二姐姐，这前来退婚的好像是你的未婚夫婿。奴婢是泰顺伯夫人身边贴身伺候的，奉命前来退亲。原以为他是来探望我病中的女儿，谁成想他张嘴就要退亲。贵府的四姑娘这样厉害，从监狱里走了一遭，想来二姑娘也差不到哪里去。我们家八公子可是从小性格骄纵，和二姑娘恐怕不太相配。玉宝虽是我亲生女儿，但确实厉害。城堡是别的姨娘所出，但这些年养在我膝下，也有深厚的感情。我不该让她被我的亲女儿连累了婚事。田嬷嬷，这事儿也怪不上城堡，怎的就要退亲呢？满圣经都知道，四姑娘清誉已毁，二姑娘有这样的妹妹，哪里还适合进我们伯府？免得连累我们伯府的其他姑娘。我再如何好性子，也容不得旁人这样诋毁我的女儿。不过，绿宝的事昨夜才发生，怎么传得这么快？来人，去把八公子的庚帖拿过来。早就听说泰顺伯府只剩个空架子了，如今全靠媳妇们的嫁妆补贴家用。我们江家清贫，确实高攀不上。来人，把他插出去！放开我！放开我！看你们江家还能得意到几时？马上泼天的大祸就要降临了，有你们哭的！城堡尚且好好的，泰顺伯府就退亲来了。绿宝如今这番光景，吴家说不定也已经在来的路上了。绿宝这样子，以后可怎么办啊？到底绿宝才是太太亲生的，明明被退亲的是我，明明是绿宝连累了我，到头来太太却只担心绿宝的前程。四妹妹，你如今这番模样，活着有什么意思？活着只会拖累我们整个江府。二姐姐，你若换作是我，早就已经受不住酷刑，胡乱招认，已经让江家遭遇灭顶之灾。如今应该已经在断头台上了，赤裸上身的刽子手拿着鬼头刀，在上面喷满白酒，准确无误地砍在你纤细的脖子上。唰！温热的鲜血喷了一地，你的头颅在地上滚了一圈，还有意识。睁大的双眼看着你已经没了头颅的身体倒在血泊里来回晃动。切！什么心理素质，还敢来挑衅我？渣渣！原主之所以能熬过牢狱中的酷刑，并不是因为我坚韧不屈、视死如归，而是因为不怕疼。我不知道疼是什么，以为自己是妖怪，因为害怕看见旁人怪异的眼神，性格逐渐变得孤僻古怪，甚至连自己的母亲都疏远了。绿宝，娘，我害怕。绿宝不怕，母亲在这儿，母亲永远护着你。
我有多少年没有抱过这个女儿了？放心，吴非是个懂事的孩子，他定会敬重你的人品。这桩婚事，吴家不会退的。娘，若不是前世在他们手里死了一遭，我又怎么会知道他们的丑恶面目、狼子野心？凭什么？凭什么我被退婚，江绿宝就好好的？凭什么？二姑娘，那泰顺伯父一见咱们江家有点风吹草动，就忙不迭撇清，可见不是良配。太太一向疼你，以后的好人家肯定紧着你先。姨娘懂什么？太太再疼我，那我也不是从太太肚子里出来的。你明明是我亲娘，你还向着那边说话。那泰顺伯父本来就是我能谈的最显赫的人家了，太太平日说疼我，可这到了节骨眼上，她也不肯帮我。这田嬷嬷不过说了几句实话嘛，太太就恼了。二姑娘慎言，姨娘读的书不多，可也知道四姑娘的大义。若没有她在狱中咬牙撑着，咱们江府说不定早就没了。哪个母亲不护着自己的女儿？泰顺伯都打到脸上来了，太太难道还要忍着吗？可是这一切都是江绿宝自己招来的。如果不是他为了讨好镇北王妃，我们家哪里会跟萧家扯上关系？都怪他，都怪江绿宝，是江绿宝害了我。我定要让江绿宝落得和我一个下场。小姐，小姐，小姐，您猜的没错，二姑娘果然出门了。我方才偷听到，她是要去小凉山寺。上钩了。那便是吴太太了，吴妃的母亲，也就是江绿宝的未来婆婆。江绿宝这次福大命大，保住了性命，以后怕是没有再踩她的机会。如此天赐良机，我一定要将她踩得永不翻身。我得去给我们家四妹妹求个平安符去。我家四妹妹在狱中受了惊吓，在家中养了这么些天，还时常发狂呢，真是可怜见的。那人好像是江府的二姑娘，咱们未来主母的二姐姐。且听她要说什么。那日啊，四妹妹泡药浴，我见着了，都狠狠地吓了一跳呢。那身子伤痕累累的，触目惊心。太医说了，这些伤痕怕是要留在我们四妹妹身上一辈子了。这便算了，太医还说什么？太医还说，我们家四妹妹怕是以后要生育艰难了。啊！不过幸好我家四妹妹早早许了人家，那吴家呀不嫌弃她，而且马上就要成亲了。这么快？太太不是说要留四姑娘几年吗？今时不同往日，这我们家与那边扯上了关系，一个不好就是抄家的打嘴，自然是能走脱一个算一个。吴家不会听了风声退亲吧？放心好了，我们太太不会让吴家退亲的，除非那吴家豁出去和咱们家撕破脸皮。这哪里是娶媳妇儿啊？那江思分明就是个灭门的灾星啊！退亲，明天就去退亲。娘，今天我去书局啊，给你带刘芳摘的点心，好不好？好。亲家，别叫我亲家，我今天是来退亲的。你们家四姑娘清不清白尚不可知，这身子是早就废了的。我儿子年纪轻轻已经是举人，待到明年下场中了状元，就是公主也能娶得。
岂是你们家四姑娘能配得上的？别说正妻了，就是做妾，我们家也不要。啊，对，不要。娘，你也这般觉得？圣经到处都传开了，你失了清白不说，还难以生育。我大好前程，难道要毁在你身上啊？看来你觉得自己能配得上更好的？嗯，哼。果银的空心镯子都送得出手，还敢做娶公主娘娘的梦呢？这丢给我们灶上粗使婆子都不愿意带呢。绿袍，娘，他们这般侮辱我们，我们自然不必客气，对不对？我儿说的对。混账东西，竟然用这般寒酸的东西糊弄我江府，这桩婚事我们不稀罕要。来人，将这嘴巴臭的送出去！你这个小贱蹄子，迟早没有窑子。你一个下过冤狱的女人，我看啊，连个金过银的镯子都不值，最好是被人用凉鞋一裹，抬进房里做个外室。哼！你，太太，老爷回来了，还有宫里人来宣旨了。来的正是时候。定是抄家的旨意，真是让人看笑话。圣旨到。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今有御史台江彻之第4女，忠勇大义，聪慧明敏，知书达理，端庄大方，着即册封为明敏县主，钦此。我是抄台了旨意，今日不能压得为县主。绿宝居然被封为县主了！臣女谢主隆恩，谢主隆恩。娘，县主是多大的官儿啊？约莫是跟公主、郡主差不多大的官，不是说江家要败落了吗？为何圣上还给江绿宝这么高的名位啊？还愣着做什么？快将吴家这个老东西赶出去！贼眉鼠眼的母子俩，平白无故侮辱我们县主的名声，若是告到皇上面前去，哎呀，都是误会！县主大人有大量，看在与我儿多年的情分上，饶过吴家这一回吧。绿宝，我也是受形势所迫的呀，我心里还是有你的，我愿意重金求娶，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来人，把这2人给我打出去！再给一次机会吧。绿宝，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一次机会。咱家绿宝出息了，现在是县主了。攘外必先安内，这个内贼是时候该处理。听说方才吴家亲自上门退亲了，闹得很难看呢。如今府上的人必然都在等着看江绿宝的笑话呢。四姑娘被上上封了县主，整个江家都等着庆祝。什么县主？这是什么时候的事情？皇上知我清白，又因父亲替我求情，怜我伤痛。为了弥补我的冤屈呢，皇上便下旨赐我县主之位。方才吴家还来退亲呢，还求我不要计较，说要重金再求娶。你说这可笑不可笑啊？
同样是被退亲，凭什么江绿宝的命就这么好呢？四妹妹再也不用担心了，纵使身有残缺，清白未明，却单凭四妹妹县主的封号，想娶四妹妹的人也大有人在。只不过恐怕都是爱慕虚荣、见利忘义之辈。四妹妹，你可要擦亮眼睛，挑选仔细了。这事儿是你干的吧？什么？你前脚刚去小梁山寺，后脚吴太太就急吼吼的来退亲了。说不是你干的，我才不信呢。我碰巧而已，小梁山寺素来有名，那吴太太去了，也跟我没关系。就是江绿宝，你无凭无据的，休想赖在我身上。那我们便去找吴太太辩一辩，如何？他这般笃定，大抵是抓住了我的把柄。若是真露了马脚，太太定要撕了我。我从未想过有一天竟然会被江绿宝逼到进退两难的境地。这江四怎么忽然聪明了起来？不过你刚才有句话的确是说对了，我确实不想嫁给吴妃。你这件事儿虽然干得不地道，但是遂了我的心意，我这次就不跟你计较。不过呢，你若是再不知好歹，妹妹我儿如今可是县主了，这遇见宫中贵人的机会多的是，未娶妻的小将军小侯爷一大把，哪个不比太顺伯府强啊？姐姐你还是乖一点，这好姻缘就落到你头上了。四妹妹说的都对。姐妹俩说什么呢？这么高兴？没什么。爹爹，好，爹的好女儿，真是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啊！明日收拾一下进宫，皇上要见你。女儿定会好好表现。父亲为人正直，却不懂变通，朝堂上的斗争迟早会害死江家。我必须抓住这次机会，找到可以依托的势力，护我江家周全。萧芷墨，我又梦到死了。驸马呢？殿下若是肯和驸马好好过日子，恐怕早就儿女成全了。为何总是想着萧迟墨呢？驸马对公主拳拳真心，即便公主从不让他近身，他也无怨无悔。不和离，不纳妾，便是一辈子无嗣而终，也甘之如饴。驸马爷也不一定是无怨无悔。公主，萧之墨在徽州被捕，身负重伤。江彻今早出京，正是前往徽州，怕是接到了密旨，不知是押解回京，还是就地处死。他不能死。圣上的脾气你是知道的，手足亲信上不了情面，更何况那区区萧之墨呢？除非太子登基，太子人善，萧之墨尚有一线生机。只是圣上目前还好好的，萧之墨必死无疑啊！帮本宫低牌子，本宫要进宫。臣诚惶诚恐，顿首再拜，冒死以闻。扶牙长公主有谋逆刺杀之心，
臣不敢不据实上达天庭。皇兄，萧迟墨的。你说的朕都已经知道了。可是没什么事就退下吧，以后没有大事，不要再递折子过来。皇上，长公主。啊，敏敏县主来了。臣妹也算敏敏的长辈，第一次见面，总要给点见面礼。小心！陈丽，护驾！撒开，傻姑娘，快松手啊！皇上，臣女不疼。太医院的人都过来，给敏敏县主看手。我原本能扣住福雅的手腕夺下匕首，但救驾这档子事，若不洒点热血，如何能体现自己的忠心？况且我也很想体验一把不疼的感觉，无论多大的伤害都感觉不到疼痛，的确所向披靡。陛下，这，皇上只叫了我进来，让前来护驾的禁卫军退到远处，且闲杂人等不得靠近，大概是家丑不可外扬了。皇上，皇上，可有哪里不适？父皇，没事吧？我来帮你包扎。多谢世子。福雅罪该万死，求皇兄饶萧迟墨一命。这种皇家秘辛是我能听的？陛下，敏敏县主身子不好，不如先让她退下去休息吧。他差点丢了一只手，这点子事情听不得。哼，你要替萧迟墨求情？怎么？听闻萧迟墨要谋反，你这是要杀了自己哥哥，给萧迟墨腾地方？不是的，臣妹只是想着，若是皇兄受伤不能处理政事，陛下太子监国，太子仁善，萧迟墨就还有一线生机。父皇，儿臣绝对没有此等心思啊！太子吃瓜，莫名被坑了一把。皇兄，萧迟墨在徽州已被擒拿，再掀不起风浪，求皇兄好歹留他一条性命。谁和你说萧迟墨在徽州被擒了？陛下，坊间确实有这样的传闻。既是坊间，那必不能当真。那萧迟墨就是镇北王世子的舅舅，要真是被擒拿的反贼，世子还能在这儿杵着吗？那这么说，他好好的吗？就福雅长公主这脑子，还学人刺杀皇帝，恐怕被人卖了都不知道。陛下，陛下，奏事署刚刚送过来的，说是彭驸马递进来的，称事关陛下安危，10万火急。读给朕听。是。彭驸马在折子上说，福雅长公主心系萧迟墨，对圣上多有怨怼之言。今日长公主进宫前，偶然发现公主床头的一把匕首不见了。彭驸马对陛下一片赤胆忠心，故忍痛大义灭妻，速写折子揭露长公主罪行。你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为了一个男人犯下如此不赦之大罪，驸马上至忠君爱国，你堂堂皇室公主，连最基本的忠孝仁义都不知道，朕便是杀了你都不为过。这样也好，臣妹自知难逃一死，若为他而死，就死而无憾。趁到他而成，他会一辈子记得我了吗？你做梦！观圣上之心情，
好像想杀了扶雅长公主，但听圣上这句话的意思，好像又不是要杀了长公主，所以圣意到底如何？臣女听闻长公主下嫁彭家，一直未曾生育，多次提及为驸马纳妾，却均遭到拒绝。驸马扬言，他心中只有长公主，便是一辈子无疾而终，也不会碰其他任何女人一根手指。你的意思是说，彭驸马既有了痴心，就不该有忠心？皇帝的语气隐隐有了杀气，若我的回答有一丝一毫不合心意，就要承受天子的雷霆之怒了。臣女只是觉得，不该是这种大张旗鼓还主动网罗罪名的方法，如此迫不及待地给长公主安上弑君的大罪，不知道的还以为驸马同长公主有什么深仇大恨呢。况且刺杀陛下，令太子监国，这种馊主意若没有旁人提点，长公主应该是想不到的。你同本宫说句实话，你一向深居简出，是哪个奴才把萧迟墨在徽州被擒的消息传到你耳中的？我原以为彭驸马对我就同我对萧迟墨一样痴心一片，没想到这次刺杀就是彭驸马引我入瓮的陷阱。驸马到！臣的确和殿下传达过萧迟墨在徽州被擒的消息。臣的确和殿下传达过萧迟墨在徽州被擒的消息，也的确说过，若是殿下监国，殿下仁善，自是会有萧迟墨一丝生机。有我什么事儿？能不牵连我吗？臣原本想劝谏长公主的话，未曾想让公主心生魔障。臣有罪。这些话我从未说错，嘉禾帝自然不能轻易定我的罪，不然以后谁还敢如此大义灭亲的去忠君？这位明敏县主的猜测，在大局面前不值一提。谁让傅雅真的就弑君了呢？长公主有罪，驸马亦有罪。彭照问心无愧，何罪之有？折子上说，折子是在长公主殿下进宫之后写的。可当你进宫之时，陈公公秘密审讯了你身边的丫鬟，你的丫鬟证明折子是你前一天晚上就写好的。我什么时候审讯丫鬟了？他和皇帝都说了些什么？我与随行的小太监进宫的时候，陈公公似乎并不在队伍中。他说的到底是真是假？彭照，你明明就知道扶雅长公主有谋害陛下的心思，却心怀鬼胎，知情不报，做事后诸葛亮，置陛下安危于不顾，论罪当诛。混账东西！来人，把他给朕拖出去！陛下，臣并非此意啊！扶雅弱不禁风，臣知道他绝对伤不了陛下，才出此下策，以借陛下之手与扶雅分开。比起谋害圣上，陷害公主的罪名显然小多了。彭照知道趋势，立刻就说了实话。我第一次觉得，你跟府中的奴才没什么区别。你费尽心机，就是为了与我和离。我自知不是一个合格的妻子，无法与你同床共枕，没有办法为你延绵子嗣。可我一早同你坦白，也提出过和离。和离？我又怎敢与殿下和离？您是金枝玉叶皇室公主，我若胆大包天同您和离了，又有哪个世家敢把他们的女儿嫁给我呢？彭家二房到了我这一代，就我一根独苗，是我不孝，至今心下空虚，让父亲母亲为我伤心至死。我许你纳妾的，是你不肯。扶雅长公主脑子的确不灵光，怕是几句话又要被驸马给烧进去了。纳妾？府中长公主倒是替她的丈夫马纳妾了，可结果呢？上一个纳了妾的驸马，已经悄无声息的在圣经的世家圈子里边缘化了。那些恩典，只有长公主和小郡主的，跟驸马和的那些妾室毫无半点关系。世人都羡慕，
说我命好娶了公主，可又有谁知道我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天下，我与您成婚4载，你可曾有一日把彭家当成你自己家？祖母的寿辰你不曾出席露面，我母亲生病你也不曾去探望，他们都不敢得罪殿下，只能整日抹泪。有其如此，是我不想。我向不起应酬，你是知道的。我现在知道嘉禾帝为什么不喜欢福雅了。这位长公主很是拎不清状况，3言2语就叫彭照绕了进去，丢了皇家的脸面。臣女好像记得，彭驸马的父亲在半年前领了户部的差事，彭驸马的堂弟进了太学读书，彭驸马的庶妹嫁进了荣安侯府。所言极是，娶了长公主有这么多好处，也难怪彭驸马之前舍不得和离了。如今彭驸马觉得彭家好处捞够了，该考虑子嗣了，又要和离，又不想得罪天家，驸马真是好计谋啊！这个江绿宝倒是很通透，会揣度，适度提醒又不僭越，担得起明密县主的称号。既想享受娶了公主的好处，又想拥有普通男人的福利，驸马未免太贪心了些。为了一己之私，把朕都算计进去了。念在你与长公主夫妻一场，留你个全尸。来人，把驸马拖下去！饶了我们陛下！饶了我们！饶了我们陛下！陛下！臣妹自请点折，余生常伴青灯古佛。嘉禾17年，驸马彭照突发疯病，御前行刺圣上，特赐鸩酒1杯。福雅长公主深感不安，为夫脱簪请罪，自请发车。官方说法总要照顾皇家面子，总不能昭告天下说圣上的妹妹不仅婚内精神出轨，还为了情人去刺杀哥哥。作为案发现场唯一的外人，我要谨言慎行。如有泄露，朕唯你是问。所以救命恩人的时效就这么短暂吗？别怕，陛下呀吓唬你呢。来，过来，和本宫说说，你怎么知道彭照的折子是前一天晚上写好的？陈公公可没去审彭府的丫鬟。臣女诓他的，这份折子一看就是花了不少心思写出来的，时间又掐得差不多，在长公主动手之后由奏事处送过来，一看就准备好的。你刚刚和陈丽在父皇耳边说了什么呀？臣女请陛下瞅准时间发个火，吓死彭驸马。没想到陛下配合的天衣无缝，吓得彭驸马一下就说了实话。挑宠小计，家人如此，朕有意赐婚于你，你意下如何呀？这便是皇上的真实意图了。封我为县主，一是为了弥补我，做给那些忠臣看；二便是假借赐婚之名，让我这个空有名头而无实权的县主牵制住他觉得无法掌控的势力。所以在皇上随意指婚之前，我必须先发制人，诱导皇上选一个品行端正的夫君，这样我和江夫以后的日子才好过。帝王3言2语就决定个人生死，这趟进宫谢恩当真是惊心动魄。不过好在我赌对了，世子的品行最为端正，即便不谈感情，只做世子妃也是最稳妥的。四姑娘进宫之前，家里长辈没有嘱托吗？祖母交代谨言慎行，多看少说。四姑娘似乎没有放在心上。那个彭驸马他写的折子太绿茶了，我又习惯了为女性发声，一时间没忍住。他该不会是在责怪我出风头，害得圣上为我们指婚吧？这事又不是我能决定的，应该怪皇帝，纯属是迁怒。何谓绿茶？
世子哥哥，人家脚崴了，可不可以坐你的马车？可是坐了你的马车，世子妃姐姐不会生气吧？你脚没崴，本世子也没有世子妃。世子殿下，这就叫绿茶，且学着吧你。爷，人姑娘都走远了，咱还回府吗？多嘴。如何？见到江四姑娘了吗？母亲，坐。皇帝给你指了桩门不当户不对的婚事，母亲知道你心里有怨。咱们镇北王府原就掌着兵权，你又有个总兵舅舅，注定了你不能有个强大的妻族啊。儿子不愿，母亲说的这些，儿子都明白。这江四姑娘虽然声名狼藉，但到底是受你舅舅连累。无妨，回头啊，母亲给你寻个温柔体贴的侧室，保管不叫你受委屈。母亲，现在说这些还言之过早，一切等圣旨下来了再行定论。母亲，江四姑娘和您说的很不一样。世子什么时候说过哪位姑娘不一样？没了，只有这位江四姑娘。啊！爹娘，绿宝，你的妻室有着落了。娘，这不是才跟吴妃退婚吗？眼下圣经哪个世家大族愿意与我结亲？你姑姑家几个知根知底的表哥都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虽说你姑姑这人啊不太好相处，可到底比给镇北王去做妾强啊。这皇上的赐婚圣旨还没下来呢，您怎么就知道了？哎呀，为父啊，宫中自有眼线，镇北王世子何等尊贵的身份，你嫁过去大抵是只能做妾的。你几个表哥待会儿就要过来，你瞧仔细了，看中哪个，待会儿悄悄告诉我。若不赶紧定下来，圣旨下来，咱们后悔都来不及了。娘，姑姑儿子众多，又是女儿嫡亲的姑姑，可毕竟是长平侯府，女儿这名声哪轮到咱们挑拣了，对吧？二哥门上有门娃娃亲，三哥念书有出息，你姑姑说要等他考取了功名再提嫁娶。不合适，哥比你小1岁，估摸着就是16岁的四哥了。哎，就是四哥了，你是四姐儿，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四弟，咱们都不喜欢江四姑娘，她性格阴沉敏感，死气沉沉。你若实在不想娶她，跟舅舅舅母说一声，想来他们也不会逼迫你的。母亲已经同我交过体了，陛下有意将四姑娘赐给镇北王世子为妾。我们再不喜欢江四，若真是做了妾，连累大家脸上都不好看。陛下怎么？咱们这般人家，别说嫡女了，便是庶女，也没有送出去做妾的道理。这是陛下的恩典。如今四表妹清誉有损，满京城除了我们家，恐怕没有一家好的人家愿意把她八抬大轿娶回家里面。这般也好，母亲一直不喜欢我同春宵楼的瑟瑟姑娘来往，此番我做出牺牲，母亲必然心中有愧。来日我为瑟瑟姑娘赎身，她也不会拦着。
四表妹如今这样的光景，你不嫌弃，肯娶她，她一准感激涕零，哪里还会跟你使性子？以后不说谨小慎微吧，肯定会千方百计讨你欢心。所以啊，你就等着和瑟瑟姑娘双宿双飞吧。姑娘今天真美。神奶，将我的八宝璎珞起来。姑娘，姨娘不是说今日做日常打扮即可吗？那姨娘是生怕我抢了四妹妹的风头，怎么着？现在你也要打压我一把是吗？不是，打量我不知道了。哼，姑姑这次前来，不就是替四表哥给四妹妹相看吗？嫡女就是嫡女，都这样了，还有侯府的表哥接着。明明按照顺序，应该先紧着我才是。即便我是庶出的，可我也是府里的二姑娘，怎么能这般作践我？姑娘，四姑娘前头除了您，还有三姑娘也未做打算呢。定是四姑娘情况特殊，老爷和太太才先做打算的。我呸！我姨娘可是太太跟前的陪嫁大丫鬟，我从小可是跟着太太跟前长大的。那姜黄宝跟我比起来，差了不是一星半点儿，就她也配跟我比？不配。这往日，姑姑就因为我是庶出，总不大看得上我。现如今，比起来声名狼藉的姜四，我就不信了。四表哥年轻俊朗，会甘心娶一个清白有损、让人非议的妻子。哼！但我和姜四站在一处，是好是歹，那四表哥难道看不出来吗？嗨，嗨！四妹妹不是在陪母亲说话吗？怎么有空来我的提光柱啊？走。我想着今天二姐姐大约不会安分，结果特意过来一瞧，果然是不安分。二姐姐今日十分的漂亮，如果能叫四表哥和姑姑看中，那便是你的本事。可别使些阿杂手段，坏了江府的名声，我便不会说什么。你不愿意嫁给四表哥？我嫌他长得丑。四表哥哪里丑了？你都这样了，还好意思挑三拣四？大概是我的眼光高吧。那你当真要把四表哥让给我？是，不过我也说了，这得凭你自己的本事，可别坏了我们江府的名声。我嫌他长得丑。原本觉得四表哥英俊年少，一想到姜四看不上四表哥，我却要凑上去，忽然就觉得四表哥没那么俊朗了。四表哥，这大约就是四表妹了，打扮成这个样子，想必是下了苦心要勾搭我的。唉，这里说话闷，我们去园子吧。四表妹还是一如既往的不合群，孤零零的坐在亭子里，不知道的还当家里面姐妹孤立她呢。四表妹，我有话与你说。啊，二表妹，正好，四表哥，我也有话想跟四表哥说。我知道家里想把四妹妹许给四表哥，但是四表哥内心是十分不情愿的，不如我给四表哥出个主意。二表妹慎言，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我怎会违背家里长辈的意思？且我不嫌弃四表妹，虽然四表妹的性子我从前不喜欢，现在依然不喜欢，但她如今处境艰难，
我愿意帮他一把，便是有所牺牲也是应当。我会给四表妹正妻的地位、尊重和富贵，唯独没有感情。烦请二表妹将这些话带给四表妹，叫她心里明白些。真是好大的牺牲，就不劳烦二姐姐费心了。我已经听见了。四表妹，听说春宵楼的瑟瑟姑娘是四表哥的红颜知己，很得四表哥欢心。四表哥一个月内要去看瑟瑟姑娘4、5回，还扬言将来要为她赎身纳进侯府。这正妻还未过门，就给了青楼女子如此允诺，可一点也看不出四表哥对正妻有丝毫尊重的地方。男人3妻4妾，有何不可？四表哥年纪轻轻就如此志向远大，真叫人佩服。你这话什么意思？我什么意思还不够明显吗？原来四表妹志向远大呀，我竟然看错了她。估计她一心想嫁给镇北王世子为妾，如此庸俗的女人，攀龙附凤。我不嫁给四表哥，那就是志向远大。原来四表哥是这样划分天下女孩的呀。江玉宝未免太不识抬举，若不是舅舅求上门来，四弟怎么会委曲求全答应这门亲事？我们长平侯府虽说不如从前了，但娶个清白温柔的姑娘，哪里找不到？四弟，母亲都开始到处给你相看了。城南张家的女儿，开阳伯家的孙女，个个都是名门淑女，你却还跟孩子似的和表妹们斗气，我得让江绿宝有点危机感，不然她还以为自己能嫁定了长平侯府。四弟多的是名门贵女可选择，我等着看四表妹惊慌失措的样子。看来四表哥好事将近，我们要有四表嫂了呀！先恭喜四表哥啦！三哥，你别乱说，这江绿宝比以前玲珑剔透多了，这番找场面的话，只会让他看笑话。哼！你们四表哥大约是害羞了。四表哥他不是害羞，是生气了。啊？他为什么生气啊？大抵是因为自己未来想牺牲下辈子幸福，娶个名声有损且不得他喜欢的表妹，并且这个表妹呢还不愿意。四表妹，你一个姑娘家的，成天的把娶呀嫁呀的挂在嘴上，说让别人听见了，还当是江府家教如此。四表妹，你若是不照顾自己的名声，那也要想一想府内的其他姐姐妹妹。三表哥的家教倒是好，八字还没一撇呢，就张家女儿、伯父孙女的宣扬出去，这叫两家女儿以后如何自处？这世道对女人不公，几句话就能把女人逼上绝路。谢三倒有脸对着我说教，不知礼数，简直不知礼数！江四，你说说你，把三表哥和四表哥都得罪了，你到底想嫁个什么样的如意郎君啊？我以后想嫁的那个人不会觉得娶我是牺牲。那你是怎么知道春宵楼的瑟瑟姑娘的？二姐姐，我知道的还多着呢，以后你要是算计我，可就要仔细了。你，哼，虚张声势！我看你以后和四表哥铁定是不成了，看你以后能嫁个什么样的如意郎君！我不要娶四表妹，我绝对不要娶四表妹！混账东西，说什么呢？咱们在家不是说好了吗？侯府虽然儿子多，花销却大，嫡系周氏只有女儿，做生意却极有门道。江府比不上侯府的威名，吃穿用度却样样好。若是能娶了江四，他声名狼藉，周氏为了弥补我们侯府，定然会补偿许多嫁妆。我不要娶四表妹，像她那样的脾气，我才不要娶进家门呢。哼！好了，这件事就此结果，就当我们从来没有提过。
方才你可是和你四表哥发生冲突了，怎么好好的一桩婚事，说不要就不要了？我竟不知，方才四妹妹不知道是不是吃错了药，居然对四表哥大放厥词。许是四妹妹嫌四表哥相貌丑陋，不愿相嫁了吗？我丑？江绿宝，你觉得我丑？我的确说过这样的话，不过也是因为四表哥你侮辱江家女在先。我们侯府不嫌弃你的名声有损，让四哥娶你为妻，已经是很大的诚意。怎么是侮辱你呢？原来你心中是这么想的，不嫌弃我们四姐，怎么是你们侯府的恩赐了？我们绿宝不需要你们的恩赐。哥哥嫂子，你们扪心自问，我家四哥愿意娶你们家四姐，已经是给足了诚意。如果四姐不愿意，何不早说？四表哥要给春香楼瑟瑟姑娘赎身，5日便迎娶进门的事，也没提前跟我们说呀。这不是侮辱，是什么呀？我能容你的声名狼藉，你却不能容我的一片真心。像你这般善妒的女人，我绝不会娶进家门。闭嘴！那春香楼的瑟瑟，我是绝对不会容你把她娶进门的。怪事儿，江四是怎么知道瑟瑟的存在呢？这事儿若是传出去，别说是江四，满圣京都没有好姑娘愿意嫁给我家四哥了，说不定其他几个哥都得遭连累。四姐儿，姑姑一向最喜欢你，我向你保证，只要你进门，什么瑟瑟不瑟瑟的，那小蹄子绝不会踏进侯府半步。都这会儿了，这婚事竟然还是摊到了江绿宝头上，他到底凭什么？看来这婚事不是那么好摆脱的。姑姑，这四表哥着急忙慌的想要瑟瑟姑娘进门，莫不是好事将近了？哎呦，主母还未进门，外面却有长子长女了，这等福气，绿宝消受不起哦。外面那小蹄子有了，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怀孕的事是我诓他们的，不过看他俩的反应，爹娘应该不会再继续推进这桩婚事。够了，这件事无需再议。你们侯府高尚，我们江家高攀不起。来人，送客！哎，慢着！就算那小蹄子有了侯府的血脉，我们最多给名分，当个卫士养着。孩子接进来，养在绿宝名下，以后照样唤绿宝母亲啊。那我还得谢谢你们了，我这也是为你好。你现在名声有损，谁家贵公子可愿意娶一个声名狼藉的女子？就是，以你的脾气秉性，不会有任何男人喜欢。江四，你不会以为你是抢手货吧？圣旨到！圣旨到！怎么会有圣旨啊？不知道啊，上回才接了圣旨，怎么这么快又有了？说不定是把江四赐给旁人做妾的圣旨呢。不愿意做我们侯府的正妻，自然只能做妾了。不过我看表妹倒是也不在乎，这妾的身份倒也很适合你嘛。若真是让我四姐去当妾，那可怎么办呀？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朕奉皇太后慈谕，今有御史台江彻之第4女，忠勇大义，聪慧明敏，知书达理。太后公文甚悦，特以赐婚镇北王世子为世子妃，则有司，则即日完婚。因此，世子妃，世子妃，确定不是妾？世子正妃，确定是正妃。陛下金口玉言，哪还有假？啊，快去呀！臣女谢主隆恩。谢谢陈公公。
哎呀，虽然猜到如此，但还是觉得惊险。真是恭喜了！以后我们绿宝就是镇北王世子夫人了。那也是咱们绿宝好福气，不用嫁给某些嫌弃她的人。听说帝后二人连同太后娘娘最宠爱镇北王世子，怎么会把四表妹指给他呢？哎，怎么？你瞧不上我们四姐，还不允许旁人瞧上我们四姐呀？自然不是，自然不是。绿宝这般的好福气，都是我家四哥不对，做出那般丑事在先。哥哥嫂子，绿宝的嫁妆，长平侯府定然会出一份力的。娘，我戳府一趟，去趟书局。他到底为何这么好的运气？江家在权贵如云的盛京压根就排不上号，平日里连镇北王府的门槛都摸不着。江四居然一下子就飞上枝头，真是见了鬼了。母亲，我正好也想去书局找几本书，不如和四妹同去。去。四妹妹，我记得你好像并不喜欢看书吧？怎么近日三天两头的往书局跑？莫非是瞒着母亲偷跑出去玩去了？二姐姐这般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两面三刀的性子，也是一种很了不起的本事。江四，你不要太过分了。我是庶女，在太太手底下讨生活，察言观色，虚与委蛇，几乎成了我的本能。可是我又有什么办法呢？可是江府上下都对你很好，特别是母亲对你更是宽厚。母亲终是再宽厚，嫡女庶女之间终究是有区别的。倘若我不为自己争取，迟早会沦为旁人的垫脚石。像你这种高高在上、不知人间疾苦的嫡女，你有什么资格评判我？不知在二姐姐心中，怎样才算知了人间疾苦？如果我拿在提刑安察使司吃过的苦来与你交换，你又可曾愿意呢？当真是我想要的太多了。不是你想要太多，而是你既要又要，只看到旁人的好处，却不想承受坏处。世子妃姐姐，求您大发慈悲救救我吧！您可知道，陛下当初是要将我许配给镇北王世子的。若不是我姑姑如妃冒犯龙颜，赐婚的圣旨就滴到我手里了。江四姑娘，我对世子情深意重，世子对我亦然。若不是姑姑犯错，陛下迁怒于我，收回赐婚圣旨，世子他顶撞了几句陛下，所以才有了你们的婚事。这就是那位被贬的如妃娘娘的侄女顾天纯吧？她竟然与镇北王世子有过婚约。难怪堂堂镇北王世子会突然娶一个门不当户不对且损了清誉的未婚妻，原来是因为镇北王世子追求真爱未果，惹怒了陛下。江四姑娘从提刑安察使司的大牢里死里逃生，想必姑娘是心怀大义的女子，可否救救我这可怜的女人？都说江四姑娘当初在牢里受尽了酷刑，我就不信了。这么一个娇滴滴的小姑娘，牢里那些狱卒怎么就舍得了？哼，恐怕呀，她只要喊几句好哥哥，那些狱卒就心软了呗。这细皮嫩肉的，指不定就……与这些下三滥的男人当众污言秽语的讨论，江绿宝一定慌乱不堪，羞愤欲死吧。为了逃离现场，他一定会慌慌张张地答应我提出的要求。姐姐，家里要把我嫁给一个老头子，他的年纪都够做我爷爷了，求求姐姐给我一条生路，只要能待在世子身边，即便是为奴为婢，我也心甘情愿。姐姐，我以后什么都不会跟您抢的，您就当可怜可怜我，成吗？江四姑娘，镇北王早晚都会纳妾，还不如您做主纳了这位姑娘。到底是世子的心上人，说不定世子念着您的好，往后对您也好些。是啊，怎么眼睁睁的看着人家16、17岁的小姑娘嫁给一个年过半百的老头子呢？对。
既然你都叫我姑娘，怎么你家姑娘刚跟人定了亲，都还没过门呢，就当上了婆家的主，张罗着给未来夫婿纳妾？这明明让她嫁给糟老头子的人不是我，是她的生身父母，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呢？若你可怜她，不如把她娶回去做儿媳妇，这可是大功德啊！你刚才说你什么都不会同我争，姐姐相信我，我真的什么都不会同您争，我以后什么都听姐姐的。你口口声声说甘愿在世子身边为奴为婢，可是一个奴婢却说不会和未来的主母争，你这不矛盾吗？该死的江绿宝，专钻我话里的空子，我这样的身份怎么可能为奴为婢？做妾都是委屈了我。况且圣旨之所以是圣旨，是因为陛下金口玉言，一言九鼎，岂会因为个人喜好朝令夕改？你说陛下取消了你的婚约，可有证据？若是没有证据，你就是空口白牙诬陷陛下，你好大的胆子呀！真是的啊！我与世子，我们早已情难自抑，早有过继父之情。啊！这么刺激！这么说的话，我倒是要听听时间、地点、哪张屋子、哪张床、穿什么衣服、多长时间。哦，你看，谁不是呢？未来世子夫人当真是与众不同啊！原本想替她解围，现在看看，她似乎不太需要。姐姐，你何必如此羞辱我？我可怜的四妹妹啊！先前我家四妹妹在牢里丢了条命，好不容易活了下来，才得了这么一桩婚事，就有那不要脸的人红着眼巴巴凑上来，总有种骂自己的感觉。不管了，先抱上江绿宝的大腿再说。四妹妹，大家可知这是世子仰慕我家四妹妹的品性，怜惜我家四妹妹的遭遇，特在陛下面前求来了这桩婚事。这位姑娘，你怎么能如此胡言乱语呢？就是啊，而且自古父母之命，媒妁之言，这位姑娘，你若是不服从家中安排，去求家中长辈即可，何必在此为难我家四妹妹呢？四妹妹，我家四妹妹本就噩梦连连，这下好了，估计又要病上一阵了。我可怜的四妹妹，怎么办呢？二姐姐倒是很识时务，这临场反应能力不容小觑啊！现在合着你俩姐妹欺负我一个弱女子，大家评评理呀！明明我才是世子主意的心上人，现在被你平白无故抢了婚约，难道还不得喊冤吗？你要是真觉得冤，就直接去找皇上，求他做主。你说你是弱女子，哎呦，谁不是呢？哎呦，但凡你让你的好世子出来认下你这个心上人，我都不说什么了。你敢吗？还是赶紧将他打发走。他若真是世子妃呢？镇北王世子来了。世子，敢问姑娘是何人？我们可曾见过？感情世子压根不认识他呀！哦，原来方才他说那么一通，全是在说谎呀！说不定啊，就是感觉江四姑娘脸皮薄，想混个妾室当的。是啊，就是啊，真是。哎呀，母亲听闻你到了附近，特邀你到王府一叙。多谢世子，我们随后就到。方才一看，江四姑娘已经是王府的常客了呀。看来王妃娘娘和世子爷都很喜欢江四姑娘啊。
姜四姑娘真是好福气啊！是啊，是啊，我也要见王妃娘娘。你谁呀？当我们镇北王府没门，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吗？我已经没有退路了。倘若今天得不到一个说法，等待我的要么是那个老头子，要么是青灯古佛。我必须豁出去。方才那真是镇北王世子吗？真是仪表堂堂，英俊不凡。江绿宝，你怎么就那么好的命啊？不过说真的，那个姓顾的说的是真的吗？说原是他被指作为镇北王世子妃，是真的。不过我也想嫁给世子，就使了一些小手段，把他的靠山拉下来喽。顾天纯的靠山是如妃啊，宠冠后宫的如妃，你说拉下来就拉下来了。算了，还是听姨娘的话，抱姜四的大腿吧。反正方才也算是投诚了，这死丫头真是太厉害了。绿宝，不是说王妃要见我们吗？方才世子啊是故意帮我们的，看不出来？未来的世子夫人倒是聪明伶俐，不愧是本世子在皇上面前跪着求来的姻缘。还是算了，和姜四抢男人没什么好下场，我还是老实点儿。一时情急，还望世子赎罪，污蔑了世子的名声。陛下赐婚，我知道世子无奈。往后若大婚了，你有了自己喜欢的人，你可以那我走。没有旁人，我也并不无奈，反而觉得有些欢喜。那就劳烦世子以后多多指教了。爷，四姑娘，那个姓顾的娘们儿跪在咱王府大门前，怎么赶都赶不走。这街上人来人往，时间久了，恐怕会出麻烦。要不要手下把人拖进来？不可！我和世子有如此默契，日后合作一定赚大钱。这世子府的金库还不够你管？这钱我敢花吗？啊？我是说姓顾的娘，顾姑娘，我们去看看她吧。我已经想到对付她的招了。走吧。我对世子情深意重，生是世子的人，死是世子的鬼。求王妃娘娘怜我一片痴情，允我入府吧。这么多人，王府肯定不想闹大。只要王妃娘娘召我进去问话，只要我踏进了镇北王府，再想让我出去，可就难了。哎呀！王妃娘娘，奴家是醉生楼的红牡丹，仰慕世子已久，求王妃娘娘大发慈悲，允奴家入府伺候世子吧。王妃娘娘，奴家是醉生楼的透灵龙，奴家对世子一片真心，求王妃娘娘允奴家入府侍奉世子。王妃娘娘，奴家是醉生楼的小淫娃，奴家爱世子爱到骨子里了，求王妃娘娘行行好，让奴家入府侍奉世子吧。又来了！求求王妃娘娘了！求求王妃娘娘了！王妃娘娘，让我们这什
圣楼这么多姑娘都仰慕世子啊！方才头一个跪的姑娘，估计也是醉圣楼的。看她的模样，好像是个新来的，还没被调教过呢。如今没人听我说话就罢了，竟然将我和一众下贱的青楼女子相提并论。我若是为妾，那也是贵妾，岂是些卖相女可以比拟的？哼！怎么还推人啊？这还动起手来了？是啊，王妃娘娘，走一个。王妃娘娘，哎呀，若不是时间仓促呀，这整个圣间所有青楼的漂亮姑娘，我都给你找来。四姑娘足智多谋，给了在下好大的面子。世子温润如玉，皎若明月，这区区几个美人，世子当得起。顾天纯已经离开，现在门口那几个醉圣楼的姑娘怎么办？啊，总不能让你们家世子都纳进来吧？你就出去啊，同他们说，谢过各位姑娘厚爱，本世子发过誓，这辈子永不纳妾。哎呀，有了这句话在前，还是在众目睽睽之下说的。世子爷以后若是想要纳妾，可不容易了。这还没进门呢，就是个妻管严了。是。四姑娘，可还满意？听闻世子有个郡主姐姐，敢问郡主的闺名？长姐名叫穆大飘。那还是世子的名字好听一点。谢过四姑娘夸奖。哎，看来这美王取名的水平很一般嘛。啊？希望世子以后给小世子取名好听一点。江姑娘，我家主子请您上去喝杯茶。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不妨事，我们上去瞧瞧。请。他爹爹最疼他了。我爹对我很好。江姑娘还不知道吧？我这闺女姓穆。姑娘，这不会是世子爷的外室吧？这孩子眉眼间确实与世子有几分相似。前些日子听闻了世子爷与江姑娘的喜事，我再也没有睡过一个好觉。我同他在一起3年，自知身份低微，不敢奢求光明正大，只求能够长长久久。他说，待姑娘进门后便抬我进府，绝不会亏待我们母女2人。你找我来，应该是有什么目的吧？我能有什么目的？只是听闻他即将娶妻，心中忐忑，怕姑娘容不下我们母女。今日见到姑娘，总算是放下心来。姑娘一看就是个宽宏大量的。你这个人怎么如此讨巧卖乖？一般人遇到未婚夫的姘头和私生女，能高兴得起来吗？还宽宏大量，你怎么不大量？姑娘别怪我厚颜相见。他年少英俊，待我又温柔体贴，我满心满眼都是他，实在不忍他为难。姑娘若是心中不快，打我骂我都可以，只求别与他生了嫌隙。打你骂你都可以是吗？啊，如你所愿，打他。你姓穆？据我所知，骏马仿佛是姓邵，邵家的女儿不姓邵，反而姓穆，严重到改姓的地步。
郡主和郡马，这是和离了。姑娘，这是什么意思啊？郡主这一身风尘仆仆的样子，应该还没回过王府吧？王妃怕是还不知道和离的事，郡主不敢回去。牛啊！你是怎么识破本郡主的庐山真面目的？据我所知，世子他就不是那种贪图享乐之人，在大婚之前是不会做出这么有损名声的事。如果他真的搞出这样的事，以他的缜密心思，自然不会让孤儿寡母拦着我这未婚妻要名分。江姑娘和我们家那只狐狸还真是不相上下呢。你也有孩子，怎可如此莽撞，带着孩子独自回圣境？至少也该带人护送。四姑娘，世子，小姐，一向不给任何人面子的世子殿下，对自己的未婚妻倒是怜香惜玉的很呢。你突然回京，到底有什么事？从前我不信母亲的话，在韩侧妃的枕头风下，执意求爹让我嫁给邵墨。邵墨长相平凡，家世普通，也没什么才干。我独图他对我好，却没想到对你好这件事，只有喜欢你的时候才作数。倘若男人移情别恋了，就什么都是一场空。那骏马后来是对你不好吗？后来我生了元姐儿，婆家那边嫌弃是个女儿，邵墨嘴上不说，没成想忽然带回一个大着肚子的女子，眼看着快生了。邵墨说她在庄子上喝多了，把丫鬟荷花当成了我，不小心让她有了身孕。大夫说这一胎一定是个男孩，邵墨做不到置之不理。不孝有三，无后为大，他不能对不起邵家的列祖列宗。郡主身份高贵，骏马应当要给您一个说法。他说等荷花生下孩子，倘若我放心不下，就去母留子。他还说倘若我以后生下哥，就把荷花的孩子也送出去，绝不会碍着我的孩子半分。倘若郡主放心不下，倘若郡主以后生下哥，他还真是敢说呀。可不是嘛，他算计得清清楚楚，拖到荷花快生了才把人领到我面前来请罪，不就是笃定我下不了狠手，非要留下这个孩子吗？他们一家子都跪在我面前求我消气，凡事等荷花把孩子生下来再说。江姑娘，你若是遇到这种事，该当如何？郡主，这事儿也不该问我呀。怎么，你就肯定莫尔西干不出这种事？真是我的好姐姐。我的意思是，我没有郡主高贵的身份，没有像郡主一样手握重兵的父亲，没有雄霸一方的外祖父，没有深受帝宠的弟弟。郡主无论如何，身后都有强而有力的后盾。我和郡主不一样，我没有随心所欲的资本。如果形势所迫，需要我委曲求全，我也就只能委曲求全。不会的。什么？我不会让你有委曲求全的时候。郡主回京，邵家应该不会这么轻易的放人吧？所以，你都做了什么？也没干什么。哎，世上的男人都死光了吗？本郡主要扒着这么一个货色。我写了和离书，邵墨不肯签，我剁了他一根手指，办了手印。一根手指而已，没什么大不了。还有呢？继续说。
他们说我走可以，但袁姐是邵家女，必须留下。也不知道他们哪里来的自信，和我抢袁姐。我让护卫队捆了邵墨的老娘，逼着邵墨写了保证书，然后砸了邵家，带走了袁姐。和离书已签，邵墨的母亲已经不是你的婆婆，绑了就绑了，也不算什么大事。还有呢？不会是把邵墨阉了吧？这倒没有。不过，我忽然有点担心我的好大弟。你和母亲都在盛京，幽州这会子已经没什么令我留恋的人了，所以就带着袁姐来投奔你们。我听下人说，你在父亲的库房里拿了好多东西啊。娘从库里拿了好多钱，没拿什么，就一点儿，一些银票、翡翠、大白菜什么的。哎，对了，我把角落里2箱子名画书籍也扛过来了，特意带给你的，感动吗？哼，我谢谢你。对了，姐怎么跟四姑娘在一起？我假装是你的外室，让她以为袁姐是你的女儿，想看看她什么反应，被她识破了。我绝对不会这么做的，我不是邵墨之辈。我了解世子的人品，所以我一眼就识破了，这是郡主的谎言。你们俩恩爱，就不要在我的伤口上撒盐了，好吗？坐。世子，咱们尚未成婚，我这样贸然上门打扰，是不是不太好啊？你迟早是世子妃，这里就是你的家，你来做客，天经地义，无人敢质问。四姑娘，可是有什么话想对我说？世子应当也听说过，我之前在按察使司受过刑。如果我大荒之后，我没法生儿子，甚至无法生育，您当如何？我想您是好人，所以我应当提醒您。爷，不好了，府里来人了！爷，不好了，那军马从幽州来了，此刻正在府里候着呢。王爷抡着大刀要砍邵公子，叫王妃按在房中，媛儿姐哭闹不休，抱着郡主不撒手。郡主只能哄着媛儿姐去园子里玩。府中现在没个主事的主子，王妃请世子速去。王妃还说，若四姑娘也在，便请四姑娘一起出面。我娘一直把郡主嫂嫂当成闺女疼爱，袁姐更是掌上明珠，那何况只是哥哥贪杯喝糊涂了，爹狠狠打了他一顿，哥哥在床上足足躺了3日，这才没有追上郡主嫂嫂。原来是骏马邵墨的妹妹邵雨。邵家若是早处理事情，又何必闹成这样？邵公子和郡主如今已经和离了，邵姑娘，你说这些有什么用？这是王府的丫鬟吧？不愧是天皇贵胄，连府里的丫鬟都气质不凡，格外好看。弄出这么大的阵仗，大家都知道郡主嫂嫂和我们家闹翻了，才几日，邵家就受到了各种各样的刁难。小弟念书的名额被人顶了，
纳妾的。我自小生活在乡间，下河捞鱼，上树摸鸟蛋的长大。我娘说我这样的才好生养。我娘说我这样的才好生养。我这次跟哥哥来盛京，就是来给世子做妾的。只要我做了世子的女人，在幽州就没有人敢欺负我们家了。难怪王妃叫我来，骏马少墨不是一个人来的，同行的还有他的妹妹少羽。谁知道这个少羽竟然口口声声要给镇北王世子做妾。从前知道世子许多爱慕者，但从未有这样明目张胆的。自从我们有了婚约，倒是都冒出来了。难道是那些女子以为，若是像我这般的人都能配得上世子妃，她们又有何不可？谁说我不能生养？你不是丫鬟，你是未来的世子妃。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不是我说的，在幽州大家都这么说。王爷的韩侧妃老家就在幽州，如今世子风头正盛，韩侧妃的儿子却籍籍无名。韩侧妃好谋算啊！没想到世子的后院清静，王爷的后院倒是需要我提防。刚刚好像听到少姑娘说要给世子做妾。既然少姑娘不能生养，那回来如何给世子繁衍子嗣呢？谁说我不能生养的？在盛京大家都这么说的。嬷嬷，你听说了吗？是，奴婢也听说了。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既然你的身体没什么问题的话，那还是你给世子生娃娃吧。我能不能就在世子身边挂个名？只要让那些欺负我们家的人稍微收敛一点就好了。不行，我不能接受世子身边有任何形式存在的妾室，一个都不行。我爹一个乡下土财主，身边还有2个姨娘呢。堂堂镇北王世子，怎么可能身边一个人都没有？没有一个女人喜欢自己的夫君纳妾，可这是能说出来的吗？哥哥，你看未来世子妃好凶哦，她还没进门呢，就拦着不许世子纳妾。哎呦，世子哥哥，你看看少姑娘，好不要脸啊！她哥哥都和郡主和离了，还一口一个郡主嫂嫂叫得欢呢。我这么单纯可爱，大庭广众之下，未来世子妃怎么能骂我不要脸呢？哥哥，他骂我。哎呦，哥哥，他指我。在别人府中哭哭啼啼，你们邵家家教堪忧。这个穆二熙一直很懂得给我撑场子，就勉强原谅他这么招人喜欢吧。在世子面前哭哭啼啼，简直不像话！叶之泉怎么教你的？对不起，世子，我也不想哭，可我忍不住。你说我非郡主，不能替郡主做决断。那好啊，有什么话，你就当郡主的面说清楚吧。什么时候少姑娘不哭了，什么时候把郡主请过来。看来你也并非懵懂小偷，孰轻孰重，你分得很清楚。回世子，郡主说了，她与少公子情分已断，无话可说，没有见面的必要了。
听到了吗？这就是郡主的态度。你们可以走了。郡主好狠的心，他心里再有怨气，也该为元儿姐想一想。毕竟哥哥到底是元儿姐的亲生父亲。哥哥，守家，你不要不理我好不好？是我错了，我不应该在庄子上喝那么多酒，给了旁人可乘之机。可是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谁能保证自己一辈子不犯错？你就不能给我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吗？守家，你出来见见我好不好？我很想你，我想元儿姐，想得几天几夜都睡不着觉。少公子，你犯的可不止一个错误呀！身为有妇之夫，在外面与人苟且，此乃一错。你可别说是你醉酒了，真正醉酒之人是没有行房的能力的，你只不过是借酒壮胆罢了。知道她有孕之后，你没有第一时间与郡主坦白，反而遮遮掩掩在外头养着，此乃二错。这第三错呢？你道德绑架郡主接受你即将出生的庶长子，名为求情，实为逼迫。可是现在，我们家已经将荷花打发走了，便是她肚子里的孩子，我们也是不要的。郡主为什么还不满意？你们对荷花所有的处置，都只是因为郡主态度强硬的妥协和退让，根本不值得一提。如果郡主忍耐下来，你们自然会得寸进尺吧。郡主说：“四姑娘说得好。”守家，少公子留步。郡主说了，若是少公子靠近1步，斩1根手指；靠近2步，斩2根手指。此生是墨负了郡主，墨以后再也不会出现在郡主跟前。哥哥，郡主还不快滚！老娘早在少家看你不顺眼了，一天天的装傻卖痴，若不是碍着你是郡主的小姑子，早收拾你。回家掏鸟蛋去吧你！哥哥，做得不错，赏这丫头。谢世子。明明寒碜未收，世子喜欢直言直语的女孩。本来世子妃不能生养，还是王公贵族见惯了大宅院里的勾心斗角，对我这种乡野长大的天真浪漫女孩最感兴趣。骗人，都是骗人的。他与我夫妻3载，怎会不清楚我的性子？想来是尝到了得罪王府的滋味，求我看在夫妻情分上，饶过他们少家。正如郡主所说，这少墨长得十分普通。所以我说嘛，这丑的男人也会风流花心，还不如找个帅的，至少赏心悦目。我们世子爷果然英俊潇洒。是啊，听四姑娘一席话，胜读10年书。今日之事，多谢你帮忙打点。总归以后是王府的世子妃、女主人，先摆出这家的样子。这么聪慧的当家主母，好弟弟儿，是你捡便宜了。郡主取笑了，是我捡到便宜了。长姐所夸，倒是名副其实。四姑娘，天色将晚，我送你回去。去吧。请。
可是有什么话要说？你之前问我的问题，我有答案了。什么问题啊？若是你以后无法生育，我该如何？我最近在胎医院做了许多功课，如果夫妻二人身体健康的话，是不会生不出孩子的。至于是儿是女，虽有一些说法，但多数是靠运气。我想啊，那我们就一直生，直到生出儿子为止。只是当我是母猪吧。后来我慢慢知道了，你问我的那个问题，其实不单单只是子嗣的问题。你在意的，是你的夫君在面临抉择时，在受到压力时，会不会一如既往地站在你身边？若是我们生不出儿子，那就从族中过继，或者是给女儿招赘，可以有很多办法。若是长辈操心，赐下妾来，哪怕是陛下太后所赐，我都会站出来拒绝。不管是人情、利益，还是权势，都不会成为我妥协的理由。我绝不会让你委曲求全。世子，我到了。世子，我到了。难道他不相信我说的话？世子，燕，你若是太激动了，就什么都别干，坐着就行。赶好你的车。算了，我先睡会儿吧。你来了。世子，那个我没有给你准备结婚礼物。你就是今晚最好的礼物。妈呀，这是什么有颜色的暗示吗？世子，我害怕。怕什么？我有个表姐，她就是生孩子的时候没的。我明白你的担忧，在你愿意之前，我会等。不怕怕，连亲亲抱抱也没有吗？小舅舅之前给了我一个小匣子，只是用的时候要提前几个时辰泡起来，这会子肯定是来不及了。明晚咱们提前把东西翻出来，我让你抱着睡觉。
所以他这么容易接受，是因为他手里有一匣子类似避孕套的玩意儿。我该怎么哄他呀？好好好，今晚也能抱。明晚也要抱。好啊，每晚都这么抱。有人啊！这哪有人？你看那，少儿不宜，